抓着你圣经约翰福音约翰16章第28到第29节。昨天，他说他经常在街上，我用国语的好了。众人问主说：“我们当行什么才算做神的工呢？”耶稣说：“信神所差来的，就是做神的工。所以他就有出来打棒，他要打棒来好，我们一起唱这首。阿嘎嘎，高高的高手。
kalau kita sorry ay matakai ko setiap dalam kebiasaan agak-agak awal ay kita malah pinapalad ko abang lagi cinta kau我